吃。全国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标股特爱吃，我是钟，带你轻松赚大钱。今天的指数啊，开高走低，老师，涨啊去360几点，美股暴涨，涨更多，为什么今天反而没有涨这么多，还开高走低？你免管行情哦，等下跟你讲行情啦吼。啊，你若买到股票，你免惊哦，谁让我们这里的客说啊，让我的标股来当你的靠山。我讲你还买到嘛？我老师在秀啊，你股票跟涨停板，太扯了吧？我不是跟你讲以前哦，我是跟你讲这个礼拜哦。老师你买啥？这个礼拜我们的股票太强了啦。老师为什么来这么强啦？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大盘哦。很多人都喜欢哦，台北股市大涨的时候才去买股票哦。来，我先让你看哈，为什么今天收黑 K 棒，留上影线？来，你自己看哈，现在量也不够嘛，对不对？代表时间还这一段时间都还在整理。我讲过第三季就整理嘛，你没有人不知道的吧？台北股市在暴跌之前，我先预告，台北股市要整理，第三季要休息，我也跟你预告。好，来，现在来了，你看到什么？这颈线嘛。他今天已经碰到颈线嘛，那他没有要过嘛，所以，我要再强调一遍哦，他还是整理格局啦哈。那你说老师过了嘞，过了就喷出了嘛，就这么简单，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他还没有要喷出，代表你还有机会买在颈线之下地板上低点，代表他还在整理嘛，对不对？好，回过头来，什么叫做标股啦？我没有在管理行情震荡的啦，对不对？今天大家担心什么？咱我讲过啊嘛，这影响的只是短线嘛，趋势是不会变的。我有因为今天指数开高走低，我就改变看法吗？没有来，这是你今天看到的，我相信大家都看得到了啊。是报纸一打开，大家都知道了。我报纸说什么？低利率的超低利率啊，不复返啊，就是不可能再回到以前那种超低利率时代了。那可是他这次降2码嘛，然后呢，强调这个只是重新校正，有没有？货币政策呢，到年底可能还会再降2码。那他已经降2码，再加上2码，今年从9月开始到年底要降4码。他跟你讲超低利率不复见，这个叫什么？口是心非啦。然后呢，你再看这个东西哦。即使开启降息周期，也不会回到超低利率时代。我请问各位问题：现在利率几趴？降了2码，现在利率几趴？降了2码，现在利率接近大概就是5%啦。什么意思？你知道吗？它的空间还非常的大。连续不断一直降一大堆利率，降好几码，降5码、10码，它的利率还是比台湾高。这我昨天讲过了嘛，很多人在担心这个嘛。来，这是你今天看到的。哇，老师这恐怖，今天营建股全部重挫我们先不要讨论营建股啦，因为它不是我们讨论的重点啦为什么要记住史上最猛的打房政策？主要打击的是房价上涨的预期心理我再讲一个最简单的逻辑嘛，你就想一个最简单的逻辑啦。台湾的股票，台北股市如果股票狂飙，连续每天都涨停板，它一定的幅度，什么样的条件，它就会被分盘交易嘛。我能讲这个是政府主管机关在不明白嘛？因为通常过去啊，很多股票涨5倍、涨10倍的股票，甚至涨1倍、涨2倍、涨3倍的股票，它一定会先经过这一段被分盘交易，甚至不断被分盘交易，被警告。那请问你告诉我，被警告就代表一定会休息吗？通常被警告的股票它会先休息，但是就代表被警告的股票它涨完了吗？我必须强调一遍任何翻倍的股票必经的过程就是分盘交易，所以回过头来我没有要预设房价啦我也没有跟你讲房价说一定会涨还会跌啦毕竟它真的是在打房嘛，对不对？如果房市不强，它有需要打得这么猛吗？换句话说，是不是代表房市真的太强了？这跟股票市场是一样的收强啊！我要示警我要警告你。
我要请你休息一下。我讲真的啦，我不认为房市真的会被打挂啦。你再去想一个东西哦，如果房市真的被打挂，那些钱会跑到哪里去？一样跑到股票市场嘛，对不对？好，所以这代表什么意思？市场上的钱真的太多了，我只能告诉你，我要来附注在括号，就重要哎，多到吓死人。所以你说房价会被打下来吗？我不这么认为啊。即便真的打下来啊，不好意思，钱会往股票市场跑。好，因为你不是买房子就是买股票嘛，就这么简单嘛。好，所以结论就来了嘛，市场上的钱会到处流窜，你不用去担心它打房不打房，对不对？我要再强调一遍，这为什么我要买股票呢？所以，有人降5码，那有人说要降5码，有没有？这债券天王讲的啊。那我们的那个什么主席直接跟你讲啊，年底可能还要再降2码，他也没有讲死了哈，反正就是今年底前4码。好，我请问各位一个问题：降几码重要吗？降息循环已经启动了，你觉得降几码很重要吗？你有没有想过，今年不管降几码，降5码也好，降4码也好，明年一整年会降几码？你知道这代表什么意思吗？代表未来的资金还是要有多庞大为什么我要买股票？所以我讲过了，第3季只要整理得够久，未来的行情就越大。所以它只要敢大跌，我就带你买，难道没有吗？台股暴跌1800点，波段暴跌5000点，这一天我说买股票。好，这一天台北股市暴跌1100多点，收盘暴跌999点，我说买股票，买一整个礼拜，飙到今天创新高。我知道今天很多人哇多头来了，哇要去到倒位去，结果开完盘落赛。怎么没有标？要不要改口？要不要改口？看不懂嘛？第3季就是整理，你不用猜。什么时候要喷出？很简单，过了就喷出了。过了就喷出了。代表它还没要喷出嘛？但是我们都在买股票嘛。重点是老师，你到底是要买什么股票？我不要讲以前的，我老师大家拢讲以前拢讲300年前的故事，对不对？好，迄股票飙几倍，讲迄有啥路用？重点是这礼拜你买的股票有飙无啦？有飙无啦？我先让你看我们的股票长什么样子啦。谁人要买股票？每天都叫你买股票，老师超级喷霸王天神，你看了咱也飙对不对？你有看过这种股票吗？躺在地板上，重挫下来，大跌下来，躺在这里又不会动龙没飙有没有？那你来，这16号嘛，16号嘛，捡便宜买就对了啊！你开什么？老师啊，你今晚跟我讲，我无可能今晚买啊收盘嘛，对不对？16号跟你分享嘛，好来，17号早盘连杀3波，嘿，敢买就赚，你敢吗？老师这我哪敢啦？连刷3根黑，连杀3根呢，连杀3次呢。又拉起来了，收盘涨1%而已啊，起几趴有什么了不起的？这昨天，这是今天，我们买的股票，我不想你讲以前我还是要强调一遍冷门股只要搭上未来的题材，股价就会喷翻天。我再举个例子啦。我问你一个问题，股票我觉得全市场最飙无？有人讲老师，这今仔嘛无飙啊，今仔嘛无飙。你家己看一下，这 K 线哪会生做安尼？迄5分钟一盘呢，5分钟一盘呢，收标啊呢，被分盘交易了呢。请问你的股票有被分盘交易吗？股票被分盘交易是一种荣耀，你知道吗？代表你赚很多钱呢。拜托，所有买的人全部赚到老下呢。我不想炫耀啦，反正股票飙到你家死人嘛，所有买的人全部赚钱嘛。我大个老师，让它变过来对不对？我要再强调一遍，冷门股只要搭上未来价，股票就会喷翻天啦。我再举个例子啦，我不用老师你拢炫耀你的股票足高喷的，飙到惊死人，足恐怖，一直喷袂停，大家都安尼。是真的这样子吗？你再去看啊，
上礼拜啊，你有来你都知道啊，闪电风暴下一波最会喷的股票，它喷定了。我要请你买光临，有人讲哎，老师你光临赚伤多啊，你股票收高标啊，逐天涨停板的啦，每天都在喷啊，喷到破世界纪录啦。今天没有标，你看老师，你看你股票没有标，被分盘交易了，你无想要安呐？啊，股票标高呢，无想要安呐？无你安我能怎么办嘛？我老师的，就要叫建构啊嘛，赚伤多嘛，对不对？我嘛无法度嘛，我讲过啊，我要用最短的时间帮你赚最多倍的钱。那我怎么做？很简单，带你买最会喷的股票。我有没有带你买最会喷的股票？为什么我可以当你的靠山？让我的标股来当你的靠山。哎呦，老师，那股票光临标杆呢？嘿，运气好你啊！来，大家运气好诶，来，我让你看到什么叫做每天都运气都很好，你买对股票都一样哦。我有送给你了哈。9月12号，没有人会送你这种股票啦，神经病啊，这不会飙啊！趁大家都不要的时候啦，谁会跟你介绍一个跌的股票？当天台股还大涨嘞，你会觉得很奇怪吗？不对啊，老师，你每天你从那一天大跌，从4号大跌，开始买股票，一路买到一路买一整个礼拜，怎么台北股市大涨，你的股票没有涨？那你怎么去介绍一个没有涨的股票？礼拜五涨停板，礼拜一涨停板，礼拜二不对，没有礼拜二，礼拜二放假，礼拜三涨停板，礼拜四涨停板，今天几乎涨停板，这就是你来拿的股票，这就是阿雄跟你分享的股票。为什么你要来？我老师这个太恐怖了，世纪大风暴。如果这一支你还是没赚到，我老师闪电风暴5天5支啊！你两个没谈有没有了？世纪大风暴，接下来最会喷的股票，它喷定了。我为什么老师啊？为什么你要买这个股票？因为你都知道嘛，我再强调一遍，我从来不设飞镖哈。你关股票，老师，你标杆那真的是吓死人了嘛？不然你还要我怎么样？我的股票人家已经飙成这个样子了。我讲真的啦哈，我也懒得炫耀啦。然后股票人家股票飙成这个样子的，会不会太扯？会不会太离谱？会不会太夸张？很多人问老师今天震荡，我就是要讲，股票标杆呢，我免呐。你告诉我，光临不是也是这样子的吗？光临不是也这样吗？你说老师震荡老师分盘交易，所有买的人全部赚钱啦，可不可以？我就是买这啦，不你看我买啥？我跟他买上高喷的啦，我只买最会喷啦，我要用最短的时间帮你赚最多倍的钱，所以我只买最会喷啦，所以我要跟你分享的股票就是最会喷啦。你周末有来的，我跟你分享下一波最会喷的股票，接下来最会喷的股票。为什么我要跟你来？我要请你来。我再强调一遍哦，什么叫做看到未来？头前我就卖讲，我老师太神准了。台北股市在暴跌之前，暴跌5000点之前先预告的，没有在画大饼的哦，没有在射飞镖的哦。台北股市暴跌5000点之后，既然在最低点的前一天预告买股票，我是看到它大涨，我跟你讲说我要买股票吗？我是当天盘中收盘暴跌1800点那一天啊，所有录节目的分析师啊，都变 A 告啊。艾文老师，那你有没有变 A 告？没有，买股票。你去看那一天的节目了，好不好？什么叫做看到未来？9月10号，我跟你讲，大跌你为什么要买？老师，你卖个该水啊啦！你从9月4号就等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我说我要买股票，我每天9里买股票，买了一整个礼拜。老师那也没标，到了9月10号还没标哦。来，我们来看最近这一次，9月4号嘛。老师你没准都没标嘛？你看，刚才到10号都还没标嘛？你在找理由嘛？大跌为什么要买股票？理由1，理由2，理由3，我就是买股票。买几礼拜啦？你不要说大涨了1200点，魏老师，你哪无讲？你哪无预告？你嘛拜托的好不好？
大涨1100多点了啦哈，大涨1100多点，我没讲，一整个礼拜让你买了一整个礼拜，你说你没有大赚，你不觉得很奇怪吗？光临也暴涨，有没有？绿盛也暴涨，全部都暴涨，不是一支尔咧，我老师怎么会这么扯啦？所以我再强调一遍哈，你只要买对股票，你不用担心哦。所以那个时候我跟你讲，叫你买什么股票？那天9月4号台北股市暴跌1000点了，收盘暴跌999点了。那天我跟你推荐什么？没有人在暴跌才叫你买股票的啦，也没有人会暴跌哈跟你推荐股票的啦。为什么？因为大家都会害怕嘛。我知道你不会来嘛，因为我知道你会怕嘛。我知道你不知道买什么嘛，我跟你分享嘛。一样，所有买的人全部赚钱了。我们没这啦，我们没这没人要爱啦。老师这个不会飙啊，就是不会飙。嗨，你看你不会飙，你的股就是不会飙啊。开始飙的变叫啊啦，11%哦，涨停板，差点4天4只，再喷，再创波段新高，烫到手丢筋，烫到老牙，烫到皮皮抓，烫到底下变过来变过去，小问的你敢有？所以你会发现啦哈，你开始会发现哦，你只要买对股票，你会发现哦，每一档都惊死人哦。我讲过了，想要玩这列克说，让我的标股来当你的靠山。阿雄要用最短的时间帮你赚最多倍的钱，我只买最会喷。你只要买对股票，就不用担心行情震荡。请问有人在担心行情震荡的吗？有人会害怕吗？如果你知道买什么，你会害怕吗？如果你知道接下来要飙到外太空的股票是长什么样子，你会怕吗？你进来贴就对了啦，就这么简单，好不好？只要买对股票，就不用担心行情震荡，有没有？我举个例子，台北股市暴跌5000点的时候，供奉其实暴涨，我不是基本叫你买哦，我无基本叫你买哦。台北股市暴涨5000点，台北股市再暴涨再暴跌2000点，哦，1000多点啊，拢无代志。为什么后面跟你推荐超级喷天霸王？嘛是安尼啊，其他我就不想解释了啦哈，涨幅不够大，我还不好意思讲，丢人现眼，对不对？所以为什么我一直跟你强调说，你要去检视手上的股票，不行就要换，你要换啊，你要换会飙的啊，迄未飙你该换就爱换，对不对？你要换会飙的嘛，对不对？哦，我要再强调一遍哦，你要买股票，那你要买什么股票？买未来会喷的股票啦，我举个例子啦，你讲你有啦，老师我无谈到啦，无谈到要安怎？我有叫你去买绿盛无？我有叫你去买绿盛无？绿盛全市场最标无？老师修蛤蟆啦，今天个涨停板，太扯了吧？你说老师那运气呀，然后呢又来了，又运气呀，好啦，都运气好了，我那卖讲以前啦，咱讲今嘛就好啦，我们就讲现在啦，不要讲以前了啦。讲以前没有用嘛，对不对？你都讲以前没有用嘛，我们就讲现在了。你现在来，我给你接下来最会喷的股票。你看到光临飙翻天，我跟你分享下一波最会喷的股票。请问你告诉我，有比较差吗？连续5天，几乎5天5只涨停板，有比较差吗？你来就有现在我要请你来了，我会请你来啊。世纪大风暴，接下来最会喷的股票，你来就对了嘛。我再举个例子啦，你看到例子太多了，我从来不设飞镖红，老师我买的就是最标，有没有最标？老师你不要讲以前，你讲现在就好。超级喷霸王天神，嘿，老师有标吗？有标吗？你有看过那种人家跟你推荐那种股票暴跌了1个多礼拜，暴跌了半个月之后躺在地板上的吗？真的是躺在地板上哦。那开始就有人讲，开始有老师啊，你嘛较拜托我无？你即摆甲我介绍你收盘，你的节目是盘后节目，你甲我讲我无可能即摆买啊。啊，高跟跳空涨停板买袂到，你去到我的股票到跳空涨停板来，隔天有没有？嘿嘿嘿，
连杀3波啦，抬不落去啦，要买赶紧买啦，你敢买吗？你光看到早上那个，哎呀，老师你的股票没飙啦，有没有？来开始用了，老师你说隔天，这都不是隔天呢。哎呀，老师你作弊哦，你16号才跟我讲的，怎么17号不见了，跳到18号？17号你在干什么？17号我在家里睡觉啦，对，中秋节啦，放完假回来18号啦。好啊，我没有变哦，我17号、16号、17号、18号，每天都讲同一档股票，从头到尾没有变哦。19号亮灯涨停板，20号亮灯涨停板，太强了吧！吴老师，你的股票那加高盘，太恐怖了吧！亮灯涨停板，请问你告诉我，我有没有跟你讲过？我只买最会喷，我要用最短的时间帮你赚最多倍的钱。很多人讲老师啊，迄种运气好，迄种过去啊，你讲这嘛无路用啊，无路用啊，又个喷啊，又个来啊，现在又来了，你不来你永远没机会啦。你每天都在印证啊，对不对？接下来我要买的股票，接下来最会喷的股票，它喷定了，它叫做世纪大风暴。老师为什么喷定了？我再问各位，我讲的是最近哦，老师你最近的股票了不起，就是5根涨停板，5成而已，也没有看到1倍以上的啊。之前跟你讲的集嘛，它喷定了，暴涨175%。之前跟你讲的所罗门，它喷定了，暴涨3.5倍。现在我跟你讲，它喷定了，内资主导加大户最爱。我要跟你分享，我要请你一起来赚。礼拜5、礼拜6、礼拜天，你有看到节目，赶快来！今天要送给大家，你可以跟着我一起赚，只要你愿意，只要你想要，只要你有来，电话只要你开得通，直接送给你1通电话就让你大赚。你电话拨得通，直接跟你分享啦。你打来直接告诉你，这样可不可以？我们一起赚。因为它喷定了，小心又是连续涨停板，喷爆全市场，世纪大风暴。今天送给各位电话开通，直接送给你打电话进广告。迈向2万点新世代，888惊喜价大步向前走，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迈向2万点新世代，888惊喜价大步向前走，让您金融年一路赚到底。惊喜专线02-8511-3366，8511-3366。投资这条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看全球财经台，除了家中有线电视之外，您还可以这么做：网络影音平台 YouTube， 能上网就能看，而且免费。改变收视习惯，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标股特快车。欢
欢迎到回到现场。如果你都还没赚的，赶快来！下一支最会喷的股票——世纪大风暴，天哪，太恐怖了吧！今天要送给大家，你可以跟走一算，只要你愿意，只要你想要，一通电话就让你大赚。你今天打来全部都有。接下来最会喷的股票，它喷定了。老师啊，为什么要买这支股票？你自己看哦。为什么可以飙成这样子？它喷定了，有没有？老师3.5倍，太扯了吧！它喷定了，它喷定了。哎，老师，那拢过去啊，那过来倍拢之前啊，对不对？最近啊，老师这嘛过去啊。好来，现在啊，这个礼拜而已哦。好，我也不要一张一张翻，好不好？直接看结论，好不好？老师给那个涨停板了，惊死人！你有来吗？有来的全部都有。下一支最会喷的股票。接下来最会喷的股票，我要跟大家分享，我要请你一起来赚。今天电话只要拨得通，来电就有，拿到赚到。世纪大风暴今天送给各位，礼拜五、礼拜六、礼拜天有看到节目，电话只要拨得通，直接送给你打电话。祝各位收视率，感谢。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